大声啊，不用听诊器就听出来了哦。这个声音真的是很尴尬，外面弄了1年了，有时候热了又没有，有时候冷了又没有。对啊，确实皮看后尾其实看滑多轻啊。对啊，它的原因是这个啊，因为我们听诊器下去听皮带上面那一颗舵轮，确定是那个舵轮发出来的声音，只是这个舵轮比较麻烦，刚刚塞的梦这么饱满，所以这就是比较尴尬的点。压力不要怎么处理嘛？你去帮你问看有没有材料，有材料的话会有声音哦，都已经听那么清楚了，万一换完还有声音怎么办？就不用请。我员工刚被洗啊。来，我们现在把皮带全部都拆下来了哈。我们来看这一颗舵轮，有没有看到？根本就是咬死的状态。那咬死的状态，我们来举例别的，像这颗发电机，轻轻松松一根手指头转出来，它咬死的状态下，皮带就没有办法带动它了，不是吗？那声音就会产生了。